高兴、荣幸的邀请到各位曾经跟我们一起投资房地产赚到的朋友们、亲朋戚友、银行界朋友，跟我们的媒体们，在此很感谢你们的参与我们第一届东门广西北部湾航城港房地产分享会。在此很谢谢各位，尤其我们的媒体们，有南洋商报的朋友们、中国日报的朋友们、光明日报的朋友们，有你们的帮忙，我相信我们的路走得更好更快，因为有你们的协助。在此谢谢你们，有你们真好，谢谢。在此也说声午安，你们好。我们很感谢我们的合作伙伴从远道而来，协助我们、帮助我们如何推广航城港的事项。各位可能有疑问，这么多的地方，比如澳洲、英国或者其他国家，加拿大，你们都不去，为什么你们选择在航城港这一块？因为航城港之后会向深圳，从200-300块马币起到上万块的情况。等一下我们就来各辈的分享。我相信我们的有一些在座朋友们，因为有几个呢，是我们跟去投资在房地产赚到钱的朋友们，我相信有吗？有到吗？应该有到了哈，有到。在我们也不便跟他们点名，他们赚的钱也从几十万到几百万。当然，间中可能你们赚的钱比我们更多，但是只是我们开始这个项目在马来西亚槟城，这已经赚到钱了。OK， 在此我们给他们一个鼓励掌声，谢谢。因为我们槟城人比较低调，不赚了钱，不去宣扬，说我赚多少，不宣扬。我相信有些比较朋友赚了买几套，每个人赚了不少的钱。那我跟各位分享一下对我们2段的情缘故事。刚才的第一段情缘故事呢，就是说，就有一天的时候，过来找我，这样，你要投资槟城的房地产嘛？在2年前的时候。我告诉我在搞业务，买了很多地，准备在建筑中，有些也在开始有电脑进来，但是燕窝的价格一落千丈，燕子越来越好。间中我们买的地，在外买地，也无形之中增值了，也造就我们的马来同胞的地广上来了，但是没有收入，收入不好，不是没有收入不好。大人就告诉我，为什么不去投资？我听了之后，那也听了罢了。过后的时候，就在某个地方下飞机地方碰到他，他就告诉我：“你最近那个地方起了，你还有兴趣？如果兴趣方面的话，可能你要多一点付费，另外一个付给跟人家个人过来，就这样子。”那我就买了之后，他不到这2年的时候，我们真实力。我们投资大概80万，目前差不多120-130万，可能会增值到150-160万。就是我们从好地点、好的价格投资，因为我们是用传统价格。好了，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方面的话，来，民众你们看看，这点呢，这个地点呢。是给我们 KLCC 我就从这边拍过去看，这个地方拍过去看，这个地方就是王州营顶，这个是南北大道油店 ，OK。因为就有一天的时候来见我，就在聊天聊天方面，
这样有一个地方没有一个地方不错的地方你们兴趣，但是有些问题，那我就听他说，有问题，为什么？既然赚钱又有问题方面，我们应该怎么解决呢？那我们就两个就构思了之后，就从中我本身过去这个当时没有电梯，我就上去用它外面电梯，公寓电梯其实是不能上去，公寓电梯是不能上的。但是因为我们本地人，所以懂得怎么样去拿捏，所以我们就过去上面看的时候，我看到这地点很好，所以我就下到楼下的时候，我就打电话给邻居，老兄啊，这地点你要吗？肯定起价了。不过心想最好他不买，不买我钱包，我就钱包了。但是因为不能这样子嘛，朋友嘛，既然有好的路数、好的空头，我们大家要分享嘛。不分享怎么样之后的路呢？那就是今天有一个机会，就是我们跟我们的宋总跟中国朋友们有一个机会了。好了，我说你必须来看的，然后他没办法就赶着上来见我。那见到这个故事呢，有用4个律师才完成的工作。第一个律师就介绍了，30来岁，他过去的时候跟他讲，这样，律师听了之后，他没有反应，没有问题。我说倒不如你做律师好了，自己赚自己钱，为什么请个律师来？都不能给意见了。一个律师，第二律师我自己找了，大概是40、50岁年纪。那我不问他，他说这个 case 我不接了，因为是你自己朋友介绍了，我所以勉强借你办了。律师不赚钱赚什么钱呢？第3个呢，就告诉我，我们请个律师，当有10多间分行的。这样子是 OK 吗？我做10多间房，是不是他这里 handle 呢？因为这个问题是辣手问题这个是辣手问题方面，很难搞后来这个也没有借了，我们半路之中，我们打电话我们槟城的律师朋友，跟他说，来的，我也这个有 case 这 case， 比赛还要做，别做啦，咁来做，就咩 case 别做。后来我就告诉他说，不用紧，你8点半早见你你多帮我见一下，我就告诉你一下情况大概。后来第4个律师就借了这个楼盘，好了，这个之前见问题我们当时买的时候，next， 这个就是 Regency Hotel 这个Renaissance Hotel，OK， 5 star 的，这桌就是在对面，这桌对面，这桌就要对面。当时我们买的时候，扣了佣金、律师费，全部的费用，全部在这边，80万。那我们这带在 KLCC 走这个10分钟，今天50块币多少钱？我们不知道。请问一下有什么 idea 吗？对不对？这个地方1000块吗？1500块、2000块、3000块？我们估计大概是1500块，所以我们这边就赚了80万。这80万这日期还有在算，才算。当时我们开的时候是这个日期，5月份29、2013，所以就是告诉我们方面有困难的东西。你看似困难，看似有问题，但是只要你用心做，它有机会的。就是现在的广西在长城港这一带，大家怎么说？我们过去呢，因为它差不多是300万马币1平方尺情况。如果是3年、5年能够像最基本海南岛海南岛现在房地产，跟我听我朋友说，卢先生宋总说，都要有700-800块到1500块之间的房地产。所以我们现在这个进场时候是不是 OK 呢？是可以的，就看自己的智慧咯。当然，为什么我们要跟你分享呢？我们也希望你来跟，对不起，为什么？我们很希望你们参与我们，因为我们借助你们力量一起来投资。比方说，我的朋友，谁朋友的好，我们大家用注意力量，过去房地产，过去房城港设计考察。设计看，并不要听我们说，我们设计看到底它有多浅有多好。那你去看了之后，你才明了。如果你不去看的旁边，什么也做不了。这是我分享的状况。
啊，我们稍微看一看防城港的故事好不好？Next， 我们富华马来西亚跟第二家有限公司。Next， 这个为什么我跟你们就我颠颠呢跑去人民网做什么？在去年的时候，我们也下注精神去做这个research做调查，到底这个机会是不是？所以我们省这继续人民网跑直播了。人民网好像是平常让给星洲日报安红多的，平常他们告诉我，你们是人民网，人民网是最牛的地方，最牛的地方。所以我们不会摆什么叫最牛呢？原来最牛是最火爆的地方。所以我对规里面就两个胆粗粗，什么不懂，因为我们这两个是对这个难，因为实地考察嘛。刚才经验告诉我们必须找实地考察，如果我们不是找考察，根本不能嘛。所以我们要以身作则，先做我们的工作先，不做工作，我们怎么样去一起来呢？没有你们力量，我们怎么买到好地点呢？我们怎么买好价格？那怎么好价格？怎么跟房地产谈判呢？跟我们松总谈判呢？松总说：“哎，你买这么高，我给你特别费价格；不立产这么，我给你特别价格。”所以我们还没进场之前，我们的价格也比市价低了。所以要用尽你们呢，借你们力量，左边、右边、前边或者东西南北的借回来，当然就有机会了。Next， 这个是我们在走进东门时光、东门博览会商务与投资峰会，就讲投资峰会了。这个就是提名声哦，这个最主要我们谈的投资峰会。当时是在人民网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访谈之一，好不好 ？Next， 这个是新华社，我们在当地的时候做马来西亚第一电影推广会的时候，我们的宋总，我们邀请他来参与我们的做，他也扣出时间来参与，我们真的很谢谢他。Next， 这个是南宁电台方面，好，南宁电台。Next， 这个是阿里巴巴，就马云哦，当时大概3、4年前都被访问，就是 B to B 的，是工业 B to B 哦，就 business to business， 哦，所以当时就有分享，所以我们有什么事情我们分享出来，好吗？这个是我工业，我已经出去了40个国家左右，去40个国家，所以我在我们拿到这个奖状，我拿到奖状是3年的免税，3年免税，政府给我平台，在他的政府平台里面有这个我们访谈。中国大陆海岸线的最西南端，580公里北部湾黄金海岸，6100平方公里广袤蓝图，描绘出一座美丽的海滨城市。它的名字叫防城港。这是一座年轻而富有朝气的新兴城市。建市19年来，防城港以其优越的地理位置、和谐的生态、良好的创业环境迅速崛起。随着中国东盟自由贸易区建设的不断推进，借助北部湾经济区开发开放上升至国家战略的重大机遇，今天的防城港已经发展成为广西乃至中国最具发展潜力的城市。作为北部湾经济区的核心区域和华南经济圈、西南经济圈和东盟经济圈的结合部，中国唯一与东盟陆海相通的城市。防城港的港口条件十分突出，是我国沿海14个战略性主枢纽港之一和西部第一大港。2011年，港口吞吐量将突破1亿吨，现正朝着超10亿吨的国际枢纽大港的目标迈进。防城港是铁路及高速公路4通8达，是中国内陆腹地进入东盟最便捷的主门户、大通道、桥头堡。2012年底，南宁至防城港高速铁路开通，防城港将全面融入南宁1小时经济圈。防城港市大力发展临海工业，一批临海工业项目纷纷落户或投产，钢铁、能源、镍铜、粮油等千百亿特色产业集群正在迅速形成。强优企业数居广西北部湾经济区6市之首。防城港
已经成为中国西南最重要的产业聚集区。随着经济的快速发展，防城港的城市建设掀起了新一轮大开发、大建设的热潮，提升速度在全国294个地级以上城市中排名第一。现在收看的是 ST3D 新闻台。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雅玲，欢迎收看《消失的国界》黄金走廊大崛起特别报道。全世界资金很多，重点是往哪里投资呢？今天我们要带给大家看一个新的趋势。在中国修炼劳动合同法导致劳动条件变严苛之后，很多台商跟外资不再觉得中国是个劳力便宜的地方，企业总是第一个嗅得到商机，不断往外看的结果，现在以广西南宁为起始点，往南到越南，经过北边的河内，南边的胡志明市，再到柬埔寨的金边，再绕到泰国曼谷，一直往辽国、缅甸发展的这个大湄公河流域，被日本权威研究机构野村总和研究所分析为掌握亚洲大前朝的新兴经济圈。这条黄金走廊的崛起，主要是因为介于这边的中国跟这边的印度中间，受惠于两个高成长大国的经济发展，黄金走廊将成为未来10年亚洲成长最快速的区域。好，为什么南宁当第一个起始点呢？这是中国南方非常重要的一个城市，因为它是中国面对东协十国的窗口所在。在中国除了北京之外，南宁是唯一设有大使馆的城市。所谓东协，就是东南亚国家协会的简称。早在41年前的1967年就已经成立，当时是菲律宾、泰国、马来西亚、新加坡和印尼等5个国家，为了防止共产主义的扩散，并且促进区域内经贸合作而设立的。后来陆续有汶莱、越南、柬埔寨、辽国和缅甸等5个国家加入，总共10个国家就变成亚洲举足轻重的区域性组织。后来东协高峰会修订了东南亚友好合作条约，把适用范围扩及到东协成员国以外的国家。结果中共抢先一步，第一个签署。那么再过个2年，2010年的时候，亚洲这个经济体就要变成东协10+1了。到时候这个经济体之间有免除关税等等的优惠，非常吸引人。不止如此，这个亚洲经济体还可能发展成东协10+3，也就是再把日本跟南韩纳入整个经济体。但这里头台湾因为中共的打压，就完全被排除在外，所以很多企业为了抢进这个庞大市场，纷纷往这边移动。当东协10+1喊出来之后，中越边境的贸易顿时火红了，包括红海、旺旺、台泥早就抢进。现在就由我带您进入满是商机的黄金走廊，先从东协窗口南宁开始看起。我现在中国广西的省会南宁市，这里是中国东盟博览会的永久位置所在。正是这个地方让中国跟东盟其他国家做了一个连接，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东协10+1的窗口。在6年以前，这里还是一个不起眼的小城市。但自从中国政府在2002年宣布南宁要作为中国跟其他东盟国家共同合作开发经济的一个重点城市之后，它就以每年盖20条高速公路的基础建设在进行着。而且全中国除了北京之外，也是这里是唯一设有大使馆的地方。那么更多人看重的是未来东协10+1之后零关税这样的一个庞大市场而来到这里投资。像是台湾首富郭台铭在2007年就加入了大陆中央所力挺的北部湾经济开发区的投资。郭台铭已经投下了30亿美元，这首富的眼光总是比别人早一步。带你来看这个现在已经镀金的东协窗口广西南宁市。就是怕死了，游客也要站上276公尺高的帝王
是上海的浦东，也有人跟我说是哪里的小香港。在夜晚绽放的朱槿花，到了白天是一栋造型独特的建筑，不过它却是连接中国和东协国家的重要窗口。它扮演了中国东协自由贸易区的经济枢纽。著名的是境内各省对广西的投资，从2003年的110亿元，增加到2007年的1200亿元，整整翻了10倍。连中国其他各省的热钱都涌向广西，地理优势加上东协18亿人口的商机，南宁市得天独厚，也是北京之外全中国唯一有设大使馆区的城市。为了满足使馆人员进驻后的生活机能，在这条东盟国境第一街上，未来将会有精品和餐厅进驻。而看在开发商的眼中，所谓的使馆经济正在酝酿向上冲。使馆都还没盖好，周边的住宅店面价格已经翻了几倍。搭上中国东协快速发展的子弹列车，用当地人的说法，广西南宁以破表的速度在建设。从南宁街头到处都可以看到的宣传标语，抓住大机遇，促进大发展，仿佛已经可以看见从它开始连接一整条黄金走廊蓬勃的生机和世界。广西南宁因为作为黄金走廊的起点而有了大蜕变，很多人说它像是镀了金的城市一样。10年前连个机场都没有，但现在是全中国经济成长最快速的城市。市民的平均所得在过去5年已经成长50%，而尽管它经济成长快速，但南宁也叫做绿城，这个绿化的铺盖率高达了45%。2007年还获颁联合国最佳人居奖呢。资深记者张一芬、管柏林带您深入这个变化快速的城市。欢迎来南宁。这是一个大家说非镀了金的城市，荷包麦克，让人讲话都很有自信。我已经有3套房子了，不需要再买房子了。我买的时候第1套房子是1380，现在已经4100了。才30出头的林先生跟着南宁一起拼经济，已经赚进3栋房子，而外地人一看好这是广西的金鸡母，不辞千里要扑到他的怀里。变化了很多吧？那时候来的时候像农村，现在像个大城市了。那年赚几万？那年就20-30万，就可以买房了是吧？前景更美好。2003年的时候，它已经在本身就视察了，好像你之前邓小平下去深圳的时候，他就有一个主题，但是那主题我忘记记了主题，所以今天他们过去的时候，有总理有最高级的人物代表者过去那边，肯定有个机会的。中央政府大力推荐广西北部湾经济特区那没有要跑利用防城港优势青州就是北南澳就青多沿多北大多地方北海防城港就防城港优势开发就开放。佢25個位波多好似 C 波，即係25個波，25個波 C 波裡面，C 波跟 A 波裡面。出海东商，然后引进通透防城港。另外，交流门户连接东南亚地区的重要枢纽。08年防城港已被为国家级特区，零关税，没有关税了。目前的时候已经有东协国家过去产品大部分的东西已经没有了。但是等一下我们宋总如果时间的话允许的话，他可能会跟我们做一个介绍。北部湾经济街区重点开放试验区是中国东门自贸区建成很难得机遇，多种优势和机遇，发展前景十分可观。这方针感简介了，就做铁啦、有金珠啦、煤炭啦，在这边都是有大型工厂。赚千亿赚百亿投资，它有什么好？它连接有香港啦、越南、新加坡啦、韩国啦、东京及其他的，整个等一下我们就可以看到它整个的连接性如何连接。用了多条国际专线传递呢？
反应呢，就是借从那边过去。大陆的产品方面，经过广西可以出来对吧？它是在西部。防尘港独特之处，区域优势，港口优势。port 它讲那边边 port 这样子，然后发生港口资源优势。像有国家沿海优惠政策，就是特别给外国人的，特别给设计的。所以说，如果其他省就没有这条件，就是开放地、西部地、边境地这几个地区都有特别的优惠。所以等一下宋总的话，他可以跟我们解释一下，好吗？好，最主要的侨民优势，因为我们是侨民所以说外国人，任何世界过来的人，他有一个优势，最主要的优势，什么优势呢？信息每一个环节就会跟你解释。航程港有分成国际经贸区、港口物流区、国际商贸区、生态农业区，有5个趋势。Next， 航程港有分为东海湾、西海湾。东海湾工业为主，industry，因为早1、2个礼拜前你可以问我，哪些多大呢？就是这工业为主，就这边，工业为主。这个是做铁的，投资等一下都看到算钱在里面。这个做钢的。老城区，西海湾分成老城区、新城区。这边就是1 million ton seaport， 我们有统计出来，马来西亚的槟城、北海、巴生港口跟新山的土吞量，好像也没有超过这个数字。所以讲一个省的之后的钱多大？形成起来，居住的地方、旅游地方、金融地方、商贸地方、跟人教育地方，将来会打造成一个国际形象的金融 CB。我们目前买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给大家看，我们投资了大套到那边，大套。因为我们不投资，我们怎么样知道整个过程呢？整个世界中国的流程呢？买卖2亿呢？怎么样的优势呢？我们不能。所以我们当时待3个月，我们就去了。我们下个月我们就要再去，所以每2个月左右我们过去那边，因为看它的进展如何反正周边的东盟国家，柬埔寨、马来西亚、缅甸、泰国、文莱、新加坡、印度尼西亚、越南、日本、韩国，这些都有一个盐在那边。广西政府给他们每一个一块很大地，由他们去发展，这是免不要钱的。那如果我们大家有机会一起的话，如果大家可以给我们委托之后，我们一起去做旅游看航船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直接去马来西亚盐。新加坡我们不去了，因为我们看见马来西亚50%优惠，让我们直接问，是吧 ？OK， 好了，这边可以看，报分多少？在以后的发展，有些逐步已经发展到了欧版。这是一款，这个是一样，这是一款，这个还没有开始，开始了，开始了，也在都投入使用，我们以为是刚刚在建，在投入使用，这个投入使用吗？都投入使用，看4大场馆，反正人口接近现在80多万，接近我们槟城人口，但是这个地方真的是300块马币左右。越来越高，之前是大概200块马币，现在这1年多就300块。我也不相信了，送口到我一看呢，我看哇，这个早3年前的时候这样子，我本身是挑战是切实了。之前2、3年前是200块，这300块，那以后增长多少我不知道，
肯定是有脏的离谱吗？脏的厉害吗？那就是我们自己一定要去深入了解才知道的。很多外地人来房产港投资，去看上房产港的发展。房产港事业投资原因，为北部经特区城市通过东盟合作，最主要它跟东盟合作的话，最主要就是卖点。如果不是跟东盟合作的话，这个点就不漂亮了，这个点就不能，因为它点得到火车、码头连接起来，是这样子。就深圳有什么好处？深圳自以为之前是靠近香港，把香港带动它，现在是香港这边是用东盟来带动它，带动这北部湾。连接通过东门湾西部物流大平台，整个西部的物流全部经过广西北部湾这一带、黄石港这一带来推广出去。Next， 海上生命通道，马六甲海峡最近，包括欧洲、非洲、澳洲这一带，这是港口因素好处的原因。一座迅速发展的海滨城市，当打造中国沿海主要港口之城市。三大贸区来改善。航车港置业，我们跟陆丰的置业在那边，魏晋三角商业中心，一定要商业中心。项目包括国际大酒店、公寓、写字楼、超大型这里复兴天桥。高新宫。复兴天桥，就是人来往往的地方。这个我们投资没就职的我们投资这个，我们在地层19跟20吧19跟20，19、20我们买4套，它一层4套是4间，我买了8间，这个整个趋势，投资这边，这个趋势等一下是。宋总，这边是属于，这是西区，是西区。你这个这个是前面是香格里拉大酒店，香格里拉大酒店，防城港4大酒店，2个酒店。这个是什么酒店？那是酒店是公寓，酒店公寓。这边是香格里拉大酒店，马来西亚香格里拉嘛对，香格里拉。所以我们的卖点是因为我们接近香格里拉，肯定没有事情了。如果不香格里拉方面，我们怎么冲过去呢？所以卖点，我们马上很快时间里面我们就买8套了，温和不考虑了，而我们就来谈价格，地点肯定好到，等一下我们看地点。当时我们实地考察不是用国家的，我跟梅就2个都是做了，没有错，不去调查，不调查怎么是亏本的Next， 这是我们看从这边开始，这个是怎么对？这个是那个停车场来。地下室停车场，这个是商场，这个商场1至2楼是商场，1楼、2楼商场对，这个呢，这个1楼，这多少楼？再解释一下。到这儿是1楼这1楼、2楼是商场，这下地下都是地下停车场。这个是步行街嘛这是地下停车场，它这是一个平层嘛，你看钢筋投在这嘛，要打平过去。这边是什么酒店？香格里拉大酒店。香格里拉对，这第2次讲香格里拉酒店这边呢有什么概念？防城港4大酒店的公寓楼。就公寓楼什么叫公寓楼？Service apartment Service apartment 所以香格里拉跟Service apartment 咪就說我是啦，自己愛看規律呢，看人家看規律呢，看得高高來，看高高哩，還是多一點點罷了，那我們自己就可以看了。所以肯定嘛，香格里拉放手我们就来了。香格里拉哪一个投资香格里拉不能成功呢？我也找不到香格里拉不成功了。所以我们跟照的富豪肯定没有事情啊。那有这宋总的副总包完我们更加没有事啊。他们怎么样买？他们怎么样看房地产呢？就这些人去看一个，不是买菜哦，是看房地产哦，不是一船哦，什么多少船？船来了。这地方一天里面40-50个大巴，好像买菜一样，本地买菜的，1个2个，不是1座2座，是1层2层买的。我们自己考察知道了。Next， 这个这样看，
是。我们召集了1个礼拜才有这么多朋友，他们每天可能半个小时一场，半个小时一场，因为可能1个小时一场就这样走，所以我们实地考察就可以看到这个。好，来 next。啊，你看他们用麦的哦，我用讲来大声，你看没有力讲的，每天这样讲，用麦的，用麦的，看，来 next。好了。真正潜力大，最主要潜力大。深圳里面我们本身看的，我们自己下场，什么都讲，我们不是下场，我们也没办法，你们也不是那个相信我们，我们去经济，你就在10分钟你们去经济了 ，confirm， 然后谈价格，地点 on 了之后，地点 on，OK， 跌掉水 ，recover 完工，因为那有力量。背头唔是大，因为我人落来爱背背早头，我差不多8头对讲，我那目标就是，还没机会记录点嘛90背头，让别人看到你其中家庭没看到，我做给你讲嘛，看比较要只怕，就是讲，本来你过来，这个被杀我给我比不一样的就，我赚钱还少过他，他们赚的比我更多，所以他们是我们的师傅，所以如果有他们或者有你们在座朋友们这种指点。的话呢，我相信我们的问题都非常多。都是来自于江哥洼地偏远地300块，300块到边呢是买一个廉价屋，300块廉价屋就发令我们这边附近100了。这个地方，那你可以买到香格里拉了，我啦，这些包括你是飞了85了，85了，香格里拉有没有可以靠？看看。高铁通车，交通便利，四通八达。等一下我们看高铁通车，怎么显示呢？投资只有2处，我们地方也就是office 跟大所在 ，office 跟大啊，但是他们是叫黑收获。政府目前加速把环镇打造第2个深圳，这个不是说笑的，我等一下给我讲深圳故事。深圳大概是30年前的时候，我去过深圳。在深圳的时候，我香港朋友，那时候中国朋友还是很少，没有机会是香港朋友。铁商啊，我可以跟你玩了啦。我心想，我跟他进口跟出口，1块钱本身就10千块，我赚5000块或者1万块，我已经觉得很好赚了。我为什么还要去投资房地产？那中国的房地产那时还是在邓小平的时候，整个政策都不明朗，为什么去投资？但是之前如果我投资方面的话，我现在也更加多一个引出来，就深圳这个，那我海南岛我没有去投资啊，我这2个事情，所以我这边就想，这是我们的时期了，我们一定要唐生凯怎么样做好，借助大的力量一起来做投资，没有大的力量，我们不能谈好价格也。炒地铁也不轮到我们，因为我们是买1间、2间罢了，可以了。买8间，但是到差不多8间之后，已经够松了，我要。好 ，next。南宁至新加坡的黄金走廊，怎么样做黄金走廊呢？来，番珠三角地区中南半岛地区，联合国，这些都是有签合约的。跟东盟签合约了，不是通过政府自己签自己爽自己看罢了，这些都是这之前的政府，新加坡啦、马来西亚、泰国啦、缅甸都是在签的，自己的合约。如果需要方面，可能我们就提供这合约的详细内容，好不好？南宁至新加坡的铁路和公路是连接中国繁珠地区与中南半岛最为边界、综合下最好的干线公道。等一下我们就看到了。南宁到新加坡的铁路，无论是沿海线还是内陆线，也仅有300公里到500公里是一条线，就是300到500公里，是等于我们这边到吉隆坡的铁路还没有接班。一通完美化，就从北部湾下到新加坡，直通新加坡，新加坡也上到广西了这一段，所以直通了。一上一下，就是好像我们的东西大道、南北大道就这样。如果没有东西大道、南北大道，什么整个机器根本不能上的，我们也不敢投资。2000年部长会议签署下来，这边签
签下52页，这个也可以在网上可以看到。如果需要的话，我们将提供，因为我们不是政府，我们是靠他有钱借手钱。中国南宁港、黄城港这边就后面开始就港口了哈，开始，这边可以去到越南，这港口可以去到越南，港口啊，柬埔寨、泰国，这港口啊，马来西亚，当然是港口还可以欧洲啦、非洲这一带，因为我们没有讲到就非洲、欧洲那一带，我们只是在东南方面，新加坡港口。这里是中国2级城市中绿地
2007年还得到联合国颁发的中国最适合居住城市奖。夜晚的南宁市更美，30-40层的高楼像是上海浦东。南宁市政府要求各公家机关与私人企业晚上必须点灯，还找来国外灯光设计师替建筑物上色。临近南宁地价最高商业区五象广场的当地最高楼276米高的帝王国际大厦，从晚上7点到11点，每个小时打上不同图案。其实，在5年前，这里还是一片寂静黑暗。短短的时间，一个城市的变化超乎想象。聪明的企业早就开始锁定南宁的重要性。全球第2大芯片公司 AMD 2年前开始投资南宁，筹建第1个位于中国的软件研发中心。很多人会好奇，如果是投资大西部，为何 AMD 不把研发中心建于成都、西安？因为那里拥有更好的大学和人才储备。现在锁定南宁作为营运中心的企业，还有全球第1大的 IT 制造企业富士康集团等等。拥有100亿元个人财富的新希望集团董事长刘永好，在南宁、昆明和越南胡志明市分别建立了3个物流商贸城，想要搭建3D 物流中心，锁定这个即将开启的未来亚洲最有潜力市场。南宁城市命运的180度改变。从中央2002年宣布南宁是中国与东盟经济合作的重点发展城市，因为南宁争取到东盟博览会永久会址的那一刻开始。对于南宁，中央政府给它的定位是连接中国与东盟的海陆交通枢纽。过去3年，南宁是以1年超过20条高速公路的速度在进行基础建设。除此之外，中央对南宁的重视，也让南宁成为北京之外唯一设有大使馆区的城市。大使馆区有伊斯兰教特有圆顶盖建筑的马来西亚大使馆，以及如柬埔寨王宫一般金顶红瓦的柬埔寨大使馆等。欢迎大家到南宁赚人民币，谢谢。